还有2天就是6一儿童节了，小猫还有几天就已经满3个月了，它们面临的就是绝育的问题了。上次没有跟团团商量，就带团团去绝育了。回来之后，团团对我就不怎么黏我了，所以我们决定，对于小猫还是比较民主的，让它自己选择绝育，或者我在这2个逗猫棒上分别贴上了6一礼物和绝育。现在看汤圆会选哪个呢？汤圆选择了绝育。好的，仔仔，再过3个月你就要去绝育了，这是你自己选的，我没有逼你。看看你哥哥吧。6一礼物绝育，你到底是要6一礼物还是绝育？好，你也选择了绝育，你自己选的啊。来，看一看这2个字儿，行吧，自己选吧，跟你弟弟一起去绝育。我们来看我们家最老实的小老虎会选哪一个呢？6一礼物绝育，你会要哪个呢？你确定要这个吗？确定要这个吗？是这个还是这个呢？你要6一礼物呀？那行吧，你选的是6一礼物。3个宝宝只有小老虎选择了6一礼物，那么我们的6一礼物到底是什么呢？小老虎，你期待吗？好了，小老虎，我们公布一下你的6一礼物是什么吧。宝贝儿，你的6一礼物是绝育，是绝育。Hello, it's me.